大家好，我是5G的运玲珑，今天给大家录一首麦，麦的名字叫蹦的，喜欢的可以点赞转发关注一下666。闪耀的霓虹灯照亮我们的脸庞，我感觉今天在场的兄弟全都是色狼，跟随性感的舞步，你们全都非常热，这音乐可以嗨到让你家母猪都上车，我的声音就是这么性感，这么的牛逼，如果参加中国好声音我绝对拿第一，我觉得那舞台太少，有点不适合我，希望我的声音可以传到了世界联合国，这世界让我觉得真的很奇妙，因为有种音乐让你感觉欢呼和尖叫，就是这种旋律，就是这种状态，玲珑可以让你享受最牛逼的喊麦，我说蹦蹦哒，你说蹦哒蹦哒，我说蹦蹦哒，你说蹦哒蹦哒。